大概在高度对不对？大概1.6眼距啊。镜头大概微调5公尺，下午就好。1.6微调就好。向后转。这等它之后，直接到三角锥到底，看不到三角锥，是不是在上面？直接转。对，准不准？可是这样子不需要，不停啊，需要调下来给。不用不用不用，稍微微调一些，1.0就好了。飞过它看不到就停。这个是汽车道路。这样不行的，你要直直飞。因为刚刚是在做错误的事情，就这样直直飞，这样说顺着过去就好。嗯哼，看不到角锥就好了，是不是在角锥上面？嗯哼，等于三角锥要在正中间过几幕，过一幕就停。然后回到这边一样，过一次就可以停了。嗯，正中间飞到了、嗯，所以我们也不用往下，不用稍微微调五度就好了。高度，你说五度是指云台对云台角度，云台角度。哦，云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，再下来一格就好了。注意高度，我对哦。看错啊？你老婆对着哦。那高度大概就1.7就好了，因为它这个有风切到，把高度切到，切走。高度。它这是它的那个平台的角度，对，对，大概负5度，负5到8度可以，负5到8度。哦，那你看，就是要直接飞过去。对，过了。所以也不要太快。不用，其实我讲，考试没什么，哦，就是慢就好了。就是要做到就是。对。那现在就是你们首先就是这个方向感是很重要，它就是在2米内，你觉得在空空里面的，就要数5、4、3、2、1，然后转向，5、4、3、2、1，哦，你要在圈圈里面要数几秒就好了。5、4、3、2、1。这样的状况，这样这样的角度，站后面一点，站在飞行员后面，你不要站在这边，站在这边，你先进来就看到了。就是你要控制它，不要控制它，要把符合把风吹掉。因为这个在旋转的时候，它会有惯性动作，你要怎么弄？去底下去，让它去。对啊，要去高雄啊。有看到惯性动作有没有？哦，然后这边就结束了。来，结束以后要不要降落？现在目前都是不用，都直接跟你讲，航空就跟你讲说，来，我们直接下一个水，下一个任务就是3水平。那空中喊3、2、1，空中喊3、2、1，好好好，对，不用每一次都起降。